了，看他溜了3台电机，这鸟给了绝对赢啊，稳赢。哎呦，炸了！捋到最后，一点用没有，这鸟捋到最后。还是我来搞吧，老子真太不行了。主要是稳赢的一局啊！关键这上把要是必输的话也就没事，关键是稳赢啊！上一局真是稳赢的一局，结果被4抓了。放狗了吧？啊，没放狗。刚才是不是他放的是啥东西啊？眼吗？看他有个动作，好像不知道他干嘛。啊，他放触手。看看咱的鸟，看看我这鸟，这叫鸟。是不是？你说这一只鸟起了多大作用？拖了多久呢？能帮忙多拖多久？这一下电击就够了。是不是？一个鸟的时间，它起码能再拖30秒，拖30秒钟，半台电机，又多半台电机，对不对？你看这屠夫一下心态炸了。行了，电击够了，我这台能量就够了。他肯定要干扰我，这台电，他觉得要过来干扰我，干扰咱就走啊，反正佣兵能来救。他不干扰啊，哎，他都不干扰啊。压好了，压好了。打到佣兵身上了。那有车，可以开车走。祭司能开啊，开不了，有圈儿。